这两天天热啊，由翟天临主演的电视剧《大当家》也正在热拍。都说天热的时候呢，人容易毛躁，此话不假。要不然看起来是个好好先生的翟天临，怎么会在拍摄现场又是咆哮又是发飙呢？等等等等，这什么情况？咆哮哥上身啊？翟天临同学，《大当家》的杀青戏真的这么难演吗？化妆师一遍又一遍的补妆，导演一遍又一遍的沟通。不过这看情况，怎么都觉得是翟天临在给导演讲戏啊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人毫无眼熟，这不是我们主持人昊天吗？他这是干什么来了？来客串？得了，来了就一起受折磨吧，陪我们翟天临一起 NG。 啊，你没见过。在经历过 N 次失败之后，终于过了，群演们都内牛满面了。我说昊天哥哥，戏都杀青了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原来昊天可是有重任在身的，那就是拷问下他的好兄弟翟天临，到底为什么会一直 NG。 一是他是我们这部戏的杀青戏，二是他是我们这部戏的最后一场戏，那么作为一个结尾的戏，我们花了一整天的时间就来磨蹭这一点，我觉得自己对自己要求高一点，我觉得是应该的。原来是这么个情况，就说嘛，翟天临怎么会无缘无故的在拍摄现场发脾气呢？好在杀青戏拍完了，翟天临也恢复正常了，瞬间翟老师上身，翟老师小课堂，发音位置。来科普一下，我们说话的声音有胸腔，有腹腔共鸣，有胸腔共鸣，还有头腔共鸣。那么这个角色呢？腿腔，你是腿腔？脚腔就也没有，只要是。要运用很多头腔，就哎你在哪儿呢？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小伙伴们都学会了吗？到了最后，这昊天还有一个问题要问。孟总就要忙碌起来了，我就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啊，一个问题了。你知道我问什么吗？你长得帅不帅？不是，不太好意思问。你说嘛。我今儿的那个戏还可以吗？非常好啊，说实话今天你的表现比我优秀。对，那么是白演的吗？哦，这个问题，导演，导演呢？制片人，导演没事没事，开玩笑开玩笑。导演大人行行好，千万不能克扣我们昊天的工钱呐！大热天拍点戏不容易啊！新闻在线，上海报道。